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张口的情况。大家看到我今天戴的这个头盔了，穿的这个衣服，这个是我的骑行服。这两天宁波天气一下就热了，骑自行车的话一身都是汗。我一般到了办公室再换一套衣服。头盔最近刚入手的，流线型的。一般来说，我们这个行当里面骑自行车里面白头盔比较多一点。好了，就说一下这个张口现象。今天我就戴着头盔说了啊，也很喜欢。正常人睡觉的时候肯定是闭着嘴巴睡觉的。我们鼻子这个器官的作用主要就是呼吸，而嘴巴这个器官吃饭说话，嘴巴呼吸的时候往往都是处于一个代偿作用。什么意思？我骑自行车骑着喘不上气，鼻子的氧气量不够了，我会张口呼吸。但是你如果晚上睡觉张口，这也叫代偿。为什么张口？我经常讲张口是结果，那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你的上气道阻塞了，这个位置窄了，或者你的鼻子不好了。有的人你注意很少，这类人并不是特别多，他会白天也张口。白天张口要分清楚两个情况。我在8年前我们店刚开起来的时候，有一个小伙子找到我，他跟我说他说岳哥，我白天都想张口，为什么鼻子不通气，特别难受，我白天都感觉想张口呼吸。这种人有，这鼻子太差了。还有一类人，老年人肺功能下降了，他的肺下降以后呢，鼻子这点气流没办法供氧了，这个空气进去的氧含量不够，有些老年人会安静的状态下张口。你注意，他一旦张口，说明一方面可能他的肺功能不好，另一方面呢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脑梗了。脑梗之后呢，这个张口这个地方它不由自己，这个要当心他的脑梗。脑梗是个很麻烦的情况啊。那我们正常的中青年晚上睡觉张口，大概率是睡眠呼吸暂停，气道狭窄了，空气从鼻子这边进去不够了，我要张口，你张口的话带来几个问题。第一，嘴巴会干的要死，嘴唇喉咙都会很干，因为你空气从这儿来脱水了，表皮细胞脱水了，很干的要命，甚至有的人半夜还喝水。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打呼噜来了，你的悬雍垂你的软腭发生震动，这个声音是悬雍垂跟软腭在震动，就是上气道经过地方发生涡流了，气流。如果是鼻子的话不大会涡流的。你见过鼻子打呼噜的吗？有，很少，就闭着嘴巴鼻子呼吸也打呼噜很少。那你带呼吸机又张口，这个东西就不好说了。有可能是你鼻子完全不行的，鼻子这个气根本进不去，呼不出来气，下意识张口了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机器参数有问题，要调整机器参数，并且我们要搞清楚你带呼吸机张口是到底由于你鼻子不好呢，还是由于你习惯性张口，把这个问题要彻底搞清楚。所以说这些情况呢，我们在试用过程中都要跟用户交流清楚，不断的去指导，不断的去调整，才能最终带好呼吸机。因为每个人情况不一样啊，有的人一带呼吸机就带得非常好，有的人带呼吸机刚开始不好，逐渐给他调整好，在我们很好的支持状态下，他呼吸机越带越好，带好了。有的人是怎么都带不好，完蛋，那就不是机器的问题，不是钱的问题，也不是我们专业不专业的问题，是你自身生理条件的问题。我经常说这个问题，自身生理条件特别重要。就跟一个例子一样的，就跟大家经常说，好学生成就好老师，不是说是有时候老师特别牛，特级教师，然后就能把学生带到清华北大，你不是，是这个孩子这个学生他本身的素质就很好，他本身接受能力很强，消化能力很好，逻辑能力也很强，他能接受了这些知识，他又很心细，老师在好老师在一指导，
清北了啊。当然了，老师跟老师之间有差别，就跟我们一样的，商家跟商家之间有差别。我们作为一个很优质的商家，如果你生理条件也特别好 ，OK， 我可以让你带的呼吸带的非常好。但是如果你生理条件或者鼻子通气情况特别糟糕，哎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也带不好。就跟好老师一样的特级教师，如果条件好的孩子，清北没有问题；如果条件很差的孩子，能把他带到中等生 ，OK 了，已经是非常牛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简单讲一下这个张口现象的问题。还有最关键的一点，运动起来，天气暖和了，该骑自行车骑自行车，该跑步就跑步啊。骑自行车适合于大体重的人，就像我现在是160的人，其实我也不是特别喜欢跑步，也挺枯燥的。我觉得还是骑自行车比较好。骑自行车就是要注意安全骑行，头盔一定要戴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谢谢大家。